夏天我最头疼的就是我的袜子内裤每天都得洗一轮。现在晚上哈，我就每次把身上的脏袜子呀、内裤脱了之后，一个扔到袜子桶里，一个扔到内裤桶里头，然后让它去洗就行了。接着我就开始去洗澡，10来分钟我的澡也洗好了，这个袜子也洗得干干净净了。哎，就拎着把它上水龙头下过水就可以了，就非常方便。就我现在基本上就是洗袜子、洗内裤，就不会专门找时间去洗，就是顺带着洗澡的功夫，他就把我活给干好了。和洗袜子、搓袜子相比，这过水是太简单了，蹭蹭蹭5秒钟，把那小泡沫咱冲干净，一攥，哎，晾上去就可以了。就每天这袜子都不臭的。袜子洗完了，也给它冲水，给它洗澡，它整个你看都是不怕水的，很好打理卫生。直接倒扣放上1个晚上，第2天再有臭袜子，接着再扔进去接水直接洗就行。啥时候想起来了，你就把它直接倒出来，咱就跟刚才似的，直接这样过泡就可以了。这多轻松呀，而且不费你手腕，更不费麻。